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做这么多事，然后完成从无到有完成了一张属于自己的创作专辑，而且又超乎原本唱片公司给我的期待，还有我自己的期待，我已经觉得已经 good job 了。其实我之前蛮喜欢《脆弱的勇气》，嗯，你知不知道也很喜欢？可是因为像太常主打这几首了。所以我想要说比较少人听过的，对，像静静和苏醒我都蛮喜欢的，嗯，就觉得其实没听过可以去听一看，不是只有你知不知道和脆弱的勇气，苏醒和静静我也很喜欢，就是苏醒是已经到了诗歌的 level， 就我觉得每次听完就有一种被爱包围的感觉，然后就是有一种很大的感动，对，其实我觉得每首歌自己听完都有感动。